来了一辆啊，这个领克09，还比较有仪式感啊，还打了转向灯。来了啊！哎，角度不对啊，这是 4S 店的车，不是吧？你这个转向灯呢？这个转向灯打的我牛逼啊！牛逼！直拔上来啊！可以啊，限滑可以。别的不说啊，限滑还是可以啊。限滑还是做的 OK。当然后面好像包了点小装备啊，屁股后面包了点小装备。啊，没事啊，没事。什么车啊？领克啊！给油啊！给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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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往后走，往后面走，到，慢慢到。往上拔没用的，拔不上来，直接往下倒，大哥。拔不上来的啊，要往后倒，只有往后倒呢。现在，一进入轨道就判刑了啊！他说他等一下干，我说我5点钟往回走的，等他干。第一把失败啊，看一下第二把。不要往前走，不要往前走，大哥，大哥不要往前走。骑不上来，有压力，真的有压力。骑不上来了，骑不上来，骑不上来的。大哥骑不上来，你只有往后倒，骑不上来的，你就沿着轨道慢慢往下倒就行了，倒慢一点。倒下去再上。你轮子滑了，你骑不上来的，这样沟里。他后面那个是掉完的吗？还没有啊。过去吧。大哥，你把方向盘回正，对，回正，慢慢倒，不要往前走呢，没用的，就是你骑不过去，你只有从下面再重新来，因为4条轮胎全部试完了，你慢慢倒啊，倒慢点就行了。往前走，骑不过来，骑不过来。对，只有倒回去，所有的车都这样。倒不回去啊？可以倒回去，你慢慢倒就行了，慢慢倒啊。这个领克09车推了啊，挑战失败。